您的孩子要是睡觉会打呼，家长不能轻忽，很有可能是罹患了儿童阻塞性睡眠呼吸中止症。好，这个名字很长，您可以观察一下，您的孩子要是有这样的症状的话，容易上课不专心，影响学习的动力，甚至严重的话，感冒还会引发鼻窦炎。 小朋友熟睡呼噜噜，看起来好香甜。根据统计，3到12岁的小朋友有25%会打鼾，但其中10%可能合并有睡眠呼吸中止的情形。像这样的呼吸暂停，可能就是有睡眠呼吸中止症。不只是大人会有，小孩因为常常感冒、鼻窦发炎，就可能会引发睡眠呼吸中止。一旦深层睡眠之后，他的呼吸道的一个状况就会比较 软塌，那这样的一个软塌状况之后，就会造成他的血氧状况下降，那他就会醒过来，那这时候他的睡眠就被中断，所以这样反复的状况之下，会让孩子他睡不饱，那进而影响到他长不高，然后隔天的学习效果不好。 然后孩子可能情绪上面也比较容易不稳定。儿童睡眠呼吸中止虽然不至于猝死，但严重还是会影响发育学习和反复鼻窦炎感染，是没有办法在短期内会回到一个比较正常的大小的时候，他可能会一直处于一个相对呼吸道比较窄小的状况。扁桃腺和腺样体主要掌管小朋友2岁前的免疫功能，12岁前可能会逐渐缩小，也可能因为遗传、体质跟反复感染肥大。 经过医生评估，必要就得手术切除，可以改善小朋友的发育学习。记者杨一佳、宋一章报道。